曲线构图营造出流动延伸的视觉感，曲线将元素串联了起来，排版看似随意，但画面体现出一种生活感。换个方向，曲线很自然地延伸了阅读动线，就像你不自主地选择推荐必点、腐乳蘸酱与麻油面线。曲线构图要注意元素间的对应关系与空气流动的空间。